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2月12日公视台语台下暗新闻，我是陈雅俊。新闻头起先来看，土耳其发生大地震，到今已经超过6天啊，搜救队拢真拍拼来抢救性命，不过所有救援人员去互倒落来的厝地着，好佳在有遂互人救出来。目前土耳其和叙利亚死亡的人数已经超过28000人。WHO 是警告讲，两国的受灾人数恐惊会有2600万人。救援人员围伫地板边啊，等7岁查某囡仔互救出受困136点钟的所在时阵，世界开始欢呼。土耳其甲叙利亚地震发生超过6天，真侪救援人员努力甲时间比赛，救出1名搁1名幸存者，包括1名57岁男子，还有受困128点钟的19岁女子。救援的过程中，嘛危机重重，有伫土耳其哈塔伊灾区救援人员伫搬开整个港的时阵，面顶堆积的土石，煞熊熊为头顶放落来。2名救援人员向互活台，好佳在其他救援人员伫土石停止放落来了后，紧急为另外一个方向甲受到轻伤的2个人救出来。这个大概规模7.8地震，甲后续真侪届疫情，互世界卫生组织警告，地震已经影响2个国家将近2600万人，更有数十间的病院受到破坏。世卫组织秘书长谭德赛带着物资运送团队，伫当地11到叙利亚阿勒颇慰问幸存的人。On emergency services, on emergency supplies. Today's shipment that came with us is one, but we will send tomorrow and more. 对美国第180天内暂时解除部分甲叙利亚相关的制裁，谭德赛真懊恼，认为这对应对地震经济状况有帮助。为了救助两国的灾民，各国民众拢开始捐钱斗相共。巴尔干半岛国家北马其顿阁有咖啡馆的业者，因为嘛捌是地震的灾民，阁提供免费的咖啡，互捐钱去红十字会的民众。只是伫过去几天，数十架飞轮机的救援物资已经送去叙利亚政府控制地区，也毋过灾情影响道路，互物资无啥法度进入受灾上严重的西北部地区。国视新闻台是唐平玉。透过咱的镜头，看到一寡搜救的现场，实在互人惊吓佮甘心。咱的救援队伫咧大地震发生了后，就随出动赶到土耳其，克服交通甲低温的困难，投入危险的灾区。毋过目前当地已经有派重机具去到灾区，要来挖开一寡崩弃的厝。咱搜救队的任务嘛到一个坎站啊，决定今仔日撤离回来台湾。器材分别看好特殊队员无用整理，因为台湾搜救队伫土耳其救灾任务正式结束。将人员跟装备器材连同搜救群，就会撤往隔壁的那个阿德亚曼的机场。土耳其当局再会协助我们从阿德亚曼机场再往那个伊斯坦堡机场这边来做后送。土耳其时间12日，这人员撤离阿德亚曼，要到台湾。这段任务，台湾搜救队克服真怪天气交通这难题，陆续救出受困的人，也有土耳其职工加入协助。 ekipler var ve Tayvan'a bağlı olarak onlarla birlikte hareket ettiğimi göstermek için bunu bir simge olarak yanımda taşımaya gereksinim duydum ve onlar da verdiler. Bu şekilde daha kolay tanınıyoruz. 另外，亲像东海大学土耳其教授叶马斯加州台湾竞赛，公立地震期间也回乡探亲，马上到灾区支援。听到台湾的救队要来土耳其，哇！我那个时候很感动。我是觉得是我一定要帮他们翻译那个原文的中文与土耳其文的。 也讲到台湾搜救队伫救灾时阵，捌找到技术先患者，土耳其当局为抢公路，煞将人客气请走，互伊看甲真唔甘。消防署回应，受灾国诉求甲民情无同，一切是以救灾优先。除了台湾伸出援手，真侪外国搜救队也是接到消息，马上派人出动。 Is very hard worker and very cool work in during the operation. No panic, no demonstration. All our person work in rescue operation with our colleagues. 巴基斯坦搜救队伫遮已经5天，按算上紧伫当地时间17离开。这强烈地震，互各国总动员，就算抢救任务更加艰苦，依然无法忝，争取每分每秒来救人。记者综合报道。
土耳其发生地震了后，台湾除了派出搜救队，其实咱伫咧天顶的卫星嘛有出动，飞过灾区的空中来摄影，发现建筑物放弃的范围有到187公顷遐尼宽，甚至有部分地区规个山顶洞超过69公分以上。有专家就表示讲，透过这款卫星影像，会当协助未来要定格较好闪过短暂的所在。土耳其的强动伤亡超过1万人，除了地面的救援，台湾护卫5号也加入救援，启动紧急的排程，掠到飞过灾区上空的地站，分别有初上对观测画面发现部分地区的地表移动69公分以上，69公分的移动，其实在短短3公里的范围之内。然后就是以地震的规模跟地震的一个地表的一个移动情况，其实那还是算是蛮显著的。太空中心资料处理组应用2组澳洲先天脑外卫星对比灾前1月28到灾后2月7、9月雷达的影像，发现地表移动以外，对卫星影像也发现，这些所在原本是空地啊，不过灾后拢是布棚。对建物倒去甲树木倒去的范围来看，估计建物受灾范围大约是187公顷。不过要成功翕到清楚卫星的影像，要先通过天气的考验。拍的时候呢，就接下来当然还是要看天气。那天气好不好呢？基本上在灾害事件的时候，如果范围很大的话，那我们可能就会先去择如果是云量比较好的地区，先去取向。国家太空中心统计，护卫5号对2017年开始服役，参加的救灾任务未少。亲像2019年美国南加州地震，也有2021年高雄的水灾。以及去年东加火山爆发在内，总共支援156件灾后的处伤。专家讲，卫星的影像对着灾后协助掌握断层位置甲范围有帮助。精确的可以看到一些断层的位置，例如说有些地方在山区，可能人没办法到达或怎么样，那这样卫星的这个资料上来讲，我们都可以知道看得出来，然后也知道它移动了多少公尺。希望经由卫星的影像资料协助受难的地区灾后重建，和灾区赶紧复原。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来看美国的国会开议。众议院咧关注中国的威胁，财政委员会议员甚至提出3项挺台法案，包括保护台湾法、台湾冲突阻止法，也有卖歧视台湾法，希望会当来阻挡中国入侵台湾，嘛要加强台湾的国际地位。And we see CCP strategically undermining U.S. interests and threatening U.S. economic and commercial interests abroad at every turn. We got to do everything we can to come up with policies. 美国国会开议，众议院财政委员会一开始就先排定对抗来自中国经济威胁听证会，因为议员已经提出10多个甲中国有关系提案，其中3项是友台法案，包含保护台湾法、2003年无歧视台湾法、加2003年台湾冲突抑制法，希望通过这立法来防范中国入侵台湾，更强化台湾的国际地位。Getting Taiwan into IMF, for example, could strengthen the IMF and other international organizations. I know we... So I have 5 seconds, but I will strongly endorse your bill. Taiwan would be a top candidate for me, and then I would also look at renegotiating the TPP, trying to fix it. 美国不止在经济上力挺台湾，跨党派议员也提出台湾外交审视法，希望美国爱用在战略空中保台。这时阵，美英澳也举行联合空战演习。目击中国发动侵略战争了后的状况。We are training in accordance with the National Defense Strategy Pacing Challenge, and in that case, for this exercise, it is the Chinese threat. We're not necessarily reacting to any recent political events. We think that if we're ready for China, we're ready for anybody. 虽然演习无具体讲到中国侵略地区，暗更真明显是针对台海之内。即马强机也是继续交代，国防部12早起公布，查到强机2架次4只强舰继续伫台海周边活动。记者综合报道。前几日啦，美国的领空发现中国的侦测气球入侵，引起真大风波。即马伫咧加拿大北部，嘛有发现不明的飞行物体，已经和美国和加拿大战机合作拍落来。那加拿大国防部目前是也未对外表示，这物件敢是又搁为中国来的。
推特顶悬加拿大民众翕到天顶好亲像气球的不明物体，加拿大总理杜鲁道发文证实，11日下令拍落一个侵犯各国领空的不明物体。北美防空司令部先派出美加战机调查，由美国 F-17战机成功开火拍落来。杜鲁道也甲美国总统拜登通电话，加拿大军队也要估出甲分析不明物体残骸。拜登无继续回应，加拿大国防部表示，不明飞行物是因条形比进前美国拍落来中国气球较细，毋过外观则共款。第10万英尺天顶咧飞，对民用空中交通造成危险。毋过无正面证实，这摆物体是毋是来自中国。This was the first time that a NORAD operation has downed an aerial object. Do you think that it possibly could have originated in China? At this point, we are continuing to do the analysis on the objects. 这经是美军10公尺内第3摆拍落来高空不明物体，学者分析，美国甲加拿大一个采取拍落来行动，可能带动未来美国面对中间地带威胁，用更加强硬态度。在南韩或者是在日本这些与中国周边的国家，也会开始去采取比较强硬的行动来反制中国的灰色作战的一些的一些行动。我觉得这个是有可能的。宣布前也无证实拍落来物件也是中国的侦察气球，毋过美国商务车造宣布将6间中国企业纳入贸易黑名单，指控因支持强军的航空计划，包括气球甲相关零组件，也互美中关系更加紧张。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看美国的消息，美国的洛杉矶国际机场伫咧当地初早的暗时，有一只飞行机当要拖去天机坪维修的时阵，无中伫所含机场接送的巴士烧弄，至少造成5个人受伤。目前这事故的原因也在调查。飞行机跑道面顶，因看到漂亮的黑色粉者留伫地面，边爱转接巴士挡风玻璃出现严重的破损。美国洛杉矶国际机场伫当地初早暗时发生飞行机甲转接巴士烧弄的意外。外国媒体报道，这架飞行机是美国航空公司空中巴士 A321型的机型。当地暗时10点正前，这架飞行机打要互拖去天气坪维修，刷伫这架跑道甲机场无共部分的所在，弄到巴士，造成真侪人受伤。其中拖车司机、巴士司机甲2名乘客互送去病院治疗。飞行机内底虽然有1名工人刷指愿意伫现场接受治疗，拒载去病院，暂时还阁无清楚双方烧弄的原因，该进一步调查。伫这个意外进前，美国圣地亚哥国际机场伫当地测试，慢慢发生飞行机失火的意外。一架联合航空的飞行机，当出发10分钟要去纽华克机场的时阵，机舱内底技术是必电的电池熊熊导火，让人真紧拖到规个机舱。The guy next to me, 2 seats over, started to scream. The guy in first class said, "Oh God," and put his shirt up over his face. And then I saw a flash of fire. 好在飞行机真紧飞到圣地亚哥机场，机组人员嘛甲导火电池放入去特别的防火地下内底，而且互台边的消防甲医疗人员，甲互容易遭着伤的乘客送病院治疗。公司新闻台是同朋友。镜头转来关心国内，等的疫情渐渐咧转好，本土的病例是降到16900多例，若死亡的个案有57例。其中上少年的死亡个案是20多岁男性，虽然无慢性病史，毋过长期拢咧食薰，因为胸昏气送医了后采检确诊，经过6天的治疗，有关是并发脑出血，不幸死亡。新冠疫情继续降落来，12礼拜新增加16902例本土病例，比顶礼拜日同期减少2%，死亡是57例。其中上少年死亡个案是20多岁男性，无慢性病史，毋过长期食薰，2月7日雄分别送病院检查阳性确诊，经过检查发现有脑出血，2月7日不治死亡。急诊检查有大脑动脉瘤，那自发性的破裂出血，那也在送医的时候，新冠快筛阳性确诊，那经过这个加护病房治疗仍不幸病况恶化。指挥中心讲，有过1礼拜疫情也继续落来，先来挂签禁令也伫1礼拜1、2再来放松，只有医疗院所、长照机构，也有大众交通运输等必须要强制来挂签。其他场所民众会使自主来选择。
学校是3月7日才解除室内挂签的禁令。有专家提醒，放松了后，无代表新冠病毒消失，尤其是老人加免疫较低、脆弱族群，风险会大幅度提悬。那我们的免疫墙是差不多已经完成，那但是对于脆弱族群来说，就是因为他们免疫力比较差，那记忆免疫没办法对他们做一个很好的防护，那所以说每一波的变异株都对他们来说是一个威胁。另外，外界关心讲，新冠肺炎确诊者什么时阵会使免隔离？指挥中心强调，也经过挂嘴安放松，新冠肺炎的定义修改，只是通报当前这阶段才有机会甲新冠肺炎对现行法定传染病第5类降做第4类，也就是轻症确诊者改做自主性伫厝的休困。不过，即阵无实施的时间表。记者综合报道。明仔载特别开学啊，全台各县市拢咧针对高中及以下学校大消毒，加强防疫。另外，明仔载会受到锋面和大陆冷气团影响，下晡开始会变天会反冷，北部环西会一日就降到16度。有过这波冷气团，伫咧拜3、拜4的时阵会上冷，可能会干那剩10度尔尔。提醒观众朋友，出门得爱加掀一领衫，穿较少咧。穿防护衫清洁队员开始清洁消毒校园周边的环境，每一个所在都有消毒掉。因为高中以下学校13正式开学了。有做好的话就还好，如果在室内应该还是戴着比较好。其实我不会太担心，因为他们老师算是在防疫这一块算很小心，老师也会提醒说，就是同学之间尽量不要太多肢体接触。开学进程日头出来，不过爱注意是受方面通过甲大陆冷气团或者是强烈大陆冷气团路南的影响，拜下晡要开始变天。北部地区入暝了后，气温愈暗时愈寒，会到16度，雨区也扩大。北部甲东半部会转做有雨的天气。拜3甲拜4的透早是上寒的时阵，在强烈大陆冷气团路南影响之下，中南部气温有机会到9度，北部气温也只有10度。北部甲中南部3000到3500公尺以上关山有希望落雪。这一波大陆冷气团或强烈大陆冷气团影响最明显的时间点会是在礼拜2、礼拜3、礼拜4。那北部温度最低的时间点大概会是在礼拜3的清晨到礼拜4的清晨这一段时间。中南部温度最低的时间点会出现在礼拜4的清晨。这波的冷空气它的强度上来讲，是在大陆冷气团到强烈大陆冷气团的一个强度，因为气温并不是那么的低，所以可能降雪的位置会比较零星一点点。气象局有估这波冷气团拜4日时才会开始慢慢减少，拜5到下礼拜2西半部才会恢复到较舒适的天气。未来几天天气变化大，出门一定爱穿护手。记者综合报道。在地消息来看，国道1号伫前往高雄前镇金福路的所在，今仔早起有一只货柜仔车，那像是要越，煞无注意到车速上紧，撞到护栏，佮险险啊摔落去地面。搜救人员经过2点钟，才救出这个驾驶，好佳在是干那脚腿着伤尔尔。消防人员提电机击开变形的驾驶座甲车门。规台货车一半以上拢伫护栏外口，顶面真惊险。20多公尺悬的高架桥下边是车流真密的中安路，万一若并落去，后果不堪设想。连结车驾驶于国道1号南下末端往金福路方向时，疑因过弯未注意车速，导致偏离撞击护栏后，车辆翻覆，驾驶受困车中。警方到场后，立即指挥疏导交通，引导车辆往平面道路行驶。事故发生伫12早起，国道1号路南往高雄前镇金福路的高架桥方向，用将近2点钟才顺利救出驾驶，好佳在只有脚腿受伤。常常传出重型车伫高架桥顶悬并车，交通专家认为政府应该检视大货车专用道，或者是开条路路段的设计，爱考虑重型车伫等悬，或者是一定速度之下的危险性。如果它是大货车专用道的话呢，我们可能要去提升一下它的规划设计的标准，让它的弯度呢不要太弯，然后呢，在我们的护栏的高度上面呢，也可以去做一些加强的设计。不只爱检视道路相关的设计，交通专家表示，台湾最近常常传出自动的事故，原因大部分是驾驶身心状况无好，或者是无专心。提醒运输相关业者注意员工的状况，主管单位爱加查或者是看到，才袂共款的事故一直发生。记者综合报道。苗栗的白沙屯妈祖今仔日起驾出发，前往云林北港的朝天宫进香。
今年因为防疫解封，报名要随乡的人是增加到113000多人，创下新冠纪录。而且特别注意的是，去年白沙屯马行到大街时阵，敢若停伫咧镇南宫的头前。不过今仔下晡，白沙屯马甚至佫入去到镇南宫内底停驾，真侪乡镇卡拢真欢喜会当看到这历史性的时刻。信众一个接一个迎妈祖坐銮桥，今年苗栗通宵白沙屯宫天宫妈祖，伫2月12起甲要前往北港调天宫去进香。妈祖神轿伫庙埕3进3退了后，就开始9工8暝的进香行程。今年因为防疫放零，剩113621个人报名要随香，这个人数也创下历史新高。白沙屯当地规模是热闹滚滚，总统蔡英文也有来参与进轿的仪式，而且嘛讲白沙屯妈祖进香的活动也展现出咱台湾宗教文化的力量。妈祖的香灯卡吼，来陪咱的妈祖做要行求平安，嘛展现咱台湾宗教文化的力量。来祈求妈祖会能保庇咱国家风调雨顺、国泰民安，互咱百姓过着安居乐业的生活。白沙屯妈祖进香来回大约300多公里，因为行的路线都无固定，也真考验信众的体力也够意志。伫咧2010年，互文化部列做国家无形文化资产。今年进香按算17个时，会到北港20下晡回銮。记者综合报道。讲台语当调时，学台语嘛当真趣味。来看李江曲基金会举办亲子音乐会，演唱的歌曲拢是用上基础的生活台语词，希望带囡仔大细会当来唱歌、轻松学台语。春天伫倒，灿音节用简单的乐器、无插电的方式，将对自然的想象写入去歌词内底，向囡仔小解规则的变化。发起人陆家晶表示，5声是互囡仔上好学的乐音。瑞咪嗦拉西瑞咪，伊无一个落去拖带的感觉。因的 imagination， 因的想，迄个空间会较大，幼幼的迄个耳达蹦出来，吼，伫遐顶悬嘛是有春天，啊，伫个尾牙蝴蝶闪闪的时代内底，互囡仔讲，安尼听会使去连接讲啊，因若去爬山的时阵会当看到讲，春天就是对这个所在咧，甲咱讲已经来啊。李江曲台语文教基金会举办亲子音乐会，邀请灿音节甲台语乐乐团，以小朋友的角度唱歌，小解台语歌词。台语乐乐团团长表示，对生活语词学台语是上好的入门方式。较早就是咱台湾人甲人小借问的一个讲法啦，就是算讲是较有台湾特色的，包括伊的发音嘛，也是讲伊的迄个意思。我的想法是讲，囡仔其实伊的接受度其实足快的，所以你互伊啥，伊其实就会当吸收啥。所以其实阮咧做的时阵啊，阮的理念是讲，阮尽量做大人嘛喜欢的囡仔歌。除了唱歌，这个月才拄出版的台语录出任务发光的宝石，佮用故事加游戏，甲一首一首的台语囡仔歌斗起来，互亲子用更较活泼的方式学台语。记者麦上夏桂林台北报道。天气玻璃在明仔载天气要开始变化，各地头的气象资料，咱做回来详细看。北部地区为17度到25度，中部地区17度到30度，南部地区19度到31度，东部地区18度到29度。外岛地区是11度到24度，也有未来3天的气象。
谢您收看今日公视台语台的暗新闻，我是陈雅纯。稍等下请继续收看台湾技术铺，咱明仔载讲这个时间再会。